Kelly Beauty 的节目选它为这类商品的第一名，然后呢直接反映到2019年 GlowPink 就是我们说就是消费者他的评比，然后呢他们使用之后的心得，再加上销售成绩作为一个综合榜。GlowPink 的第一名也是它，那非买不可了。一般来讲，在我们的保养品或者是彩妆品，它里面的一个主要的成分表里面的第一个，通常都是 water， 对不对？水。我告诉你，在它的成分表里面找不到 water， 它没有水，它只有樱花水。你们在推开的瞬间，有没有发觉它有爆水的感觉？有。哎，你看，好自然的，它有爆水的感觉，很像我天生就这样子白皙的感觉，但其实我是这样。然后呢，你会发现它瞬间帮你提亮的皮肤，你找不到任何的粉痕。对。他们曾经做过了测试，他在20个人全天24小时的实际测试上面，它可以达到24小时维持像刚擦完的明亮度。哇塞！我们让凯文哥来帮他示范一下，欢迎。其实刚开始在使用这个的时候，我会建议大家哦，通常在使用商品的时候呢，一开始都用少量多次的方式，因为毕竟像这种 Tone Up Cream 哦，这种素颜霜，它会透过皮肤的接触来达到肤色的提亮，所以呢，每一个人的用量其实不一定。他等一下照镜子一定会吓一跳，那个泛红问题完全没有了。对，而且因为这样子的肤色配上他的五官，就会觉得有一种混血的感觉。对，然后通常呢，我都会在比较需要补水的地方，或者是瑕疵比较明显的地方，接下来是用轻拍的动作把这个素颜霜薄薄的拍上去，这个时候你会发觉你的皮肤的那一种白皙，它会是渐层式的，因为旁边我们是用推开的，中间是用叠加的，所以那种白皙透嫩的感觉会从中间往外散发来，就像樱花一样。你看它的那个腮红笑肌的位置，嫩嫩白白的，没有，因为樱花有一种渐层的感觉，是从里到外，好美，有哎，而且它现在肤色很像那韩国现在非常流行的牛奶肌，对，樱花牛奶色，对，有牛奶肌哦，有，你另外一边而已，另外一边，左边那边没有，他现在开始反攻了，有没有？只有另外一边，最重要的是你怎么跟男朋友，哎呦。都不掉哎，完全没有任何的肤色在上面。你是怎么跟男朋友玩假面纸游戏都不会掉，就是他的衬衫碰到你都不会怎么样。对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，就是化解尴尬。谢谢小乐。